告诉申哥，他父亲的车子被沙鸥带走了，说是要帮忙保管。而他们想着二人关系那么好，也就没有多问。对不起，没事，等我遇到沙鸥再问他吧。那大哥，我们现在要去哪？过火吧，我出来到现在都没有过火。大哥住的地方过吗？我住旅馆。得知申哥还住旅馆，小弟震惊了。他没想到自己曾经的大哥出狱之后竟然这么惨。为表歉意，他邀请申哥来自己家里住，同时也在自己家里过活。对此，申哥并没有同意。身为大哥的他，是断然不可能住小弟家里的，这说出去也太没面子了。于是，在一番思虑后，他便准备去众人开的店中休息过活。可是现在店都还没有开，不然去我马子店好了。那哪是你马子店啊？你马子是店长而已，好吧？看，妈店我在围的就是我的店。说罢，陈浩便带着森哥来到店中，同时他安排小弟摆好火盆，要给申